水池为什么要有这么深呢？各位知道吗？因为你不深的话不行。如果说你在一个河里面走路的话，你只有一个小脸盆来走路的话，你可能这个啪啪啪啪，你感觉到这个很浅很浅的水。如果水深的话，你们自己走下去的话，可能有咚咚咚咚的声音，那种感觉出来的音效果就完全不一样。好，有没有人想要挑战一次？来，你觉得像什么声音？弹珠掉到桌子上。掉到桌子上，对，你这个对声音的理解很特别哦。好，我们请揭晓。还有没有人？好，帅眼金哥来。飞机射子弹就很像枪声，对不对？因为连续哒哒哒的声音。好，我们来请揭晓。这位同学答对了。这声音。刚好。就是鸟飞走的声音。这位同学答对了，掌声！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再听一次，再听。很像对不对？之前我刚刚上面有介绍，我没有讲完，就是在那个罗马尼亚的一个音教师来，他就访问我，就他们访问说因为他们在那个欧美大概是断骨头或者用什么东西，他们都是用那个美式的，就是那个西洋芹菜，然后把憋断。我说我们这边我不用这种东西，我们早期台湾大概是用筷子一叠筷子，然后把拧筷子，或者用两个石头挤压，啊。我说我大概就是用那个，各位看是什么东西，龙眼干啊。龙眼干把它做出来之后呢，就是说你都做出来声音之后呢，然后声音出来之后，剩下的那个龙眼干我们还可以把它吃掉，也不会浪掉，也不会浪费掉。没有啊，今天董事长他们邀请我来，就是说能够让同学能够来这边实习啊，我们来知道真的是声音是怎么出来的。刚刚同学说好像看的时候好像就很容易，但我是跟同学讲，真的是一个声音的出来的话，因为你要经过去设计、去创造的，看那时候要花我们很多时间，做出来好像是真的一文不值。但是如果说我不讲的话，你们可能还是不会做。这样实际这样体验下来，我从小最爱看电影，那前一阵还去做了声优，那才知道这个配音就已经这么困难，那我更佩服这个电影里面的那些声音要怎么样子凸显，要怎么样做出来。那刚刚看金马奖，我们胡定一老师哇得到国家级大奖，所以我非常佩服。今天超越基金会特别能够请到胡定一老师来，而且让孩子们来职场体验，我觉得等于是用半天的时间偷人家一生的学问。非常感谢胡老师，也觉得让孩子亲身体验后，他们的感觉不同，对